斗六镇地势平坦，海水不能够十分畅通，每逢好雨，整个市区就会到处积水。政府为了解决这个问题，特别拨款1200多万元，要在市区的中心兴建一个大的排水道。这个排水道将全长1100多公尺，高1.80公尺，宽2公尺，由斗六镇文化路贯穿市区，连经云林西。全部工程将分3期施工，由省公共工程局和斗六镇公所各负担500万元的经费，剩下的由省政府补助。